情啊，想要跟我们现场的观众朋友啊来一个热情的互动。这边是不是也借由大家热情的掌声来欢迎我们的团长 Emma 老师？哇，老师的穿着打扮真的非常的美丽，而且老师今天好像也带了一些奖品，要来到现场跟我们的朋友进行互动，来一个有奖征答，对不对？到这边请我们的工作人员，我们老师来递上一下麦克风。是的，那老师，我们今天好像也带来了非常的棒的奖品，先不先跟大家介绍一下待会我们有奖征答的奖品？先介绍吗？对对，我们先介绍一下，我觉得大家会燃起大家的热情的感觉啊。等一下呢，我们会正式印度来的杜帕塔，这个叫杜帕塔。那杜帕塔有很多的功用，像我们在印度，如果你走在路上就是觉得有点凉，然后又想要一点浪漫的手法，围到脖子上就好。哦，可以围在脖子上，可以来御寒一下，然后要像老师这么的优雅这样子。太阳太大，太阳太大的话，哦，还可以遮阳，哦，也是要一样非常的优雅。有这印度舞的精髓，老师还有其他的用法吗？蛮多用途的，像有小孩的话，他不要睡着了，背在这。哇，非常的实用，现场的妈妈有听到，待会我们有奖征答，说大家热烈一点，那我们今天现场预计送出3份的礼物。好的，老师，那待会呢是不是就由您来为我们出第一题呢？好，因为我们的舞种其实在台湾算是小众市场，想询问大家知道我们的舞种来自哪个国家吗？这个是，我们刚刚前面有提到，老师我非常的热情，我们是不是数到3请他们举手？那我们请老师来挑选一下。好，来，我们先手放下，我们来数到3好吗？准备哦，1、2、3。好，老师，请您挑选一位。这边的欢呼声非常的强烈，非常的激烈。你选，我选是不是？好，那我们就选这边那边，已经激动到不行的白色衬T 恤的这位帅哥。对，就是你。请问一下，我们今天的这个宝莱坞的这个舞蹈是来自哪一个国家呢？印度。印度，恭喜你，我要给热情掌声好吗？好的，老师，那接下来第二题。Please, where are you? OK，我们刚刚在表演当中，我们来自印度的朋友他有做一个动作，然后我想请大家猜，他这个动作代表印度哪一个神？刚刚我们背景墙也有透露答案。OK, you do the... 我把它讲出来。1, 2, 3。好，我们来进现场的抢答。好，来，我们来数到3呢。1、2、3。哇，这边是不是？好。We can do it.那个穿白色的这个洋装的美女，湿婆神。Sorry, 他的儿子，他的儿子，代表智慧财富的象征。大象吗？你可以加个什么神吗？象神。恭喜您答对了，谢谢。通常如果做生意的话，或者胸罩，我们都会放一个象神。刚刚我们印度朋友 Krish 捧的那个象神，它就是代表的智慧和财富的到来。希望大家也代表了平安啊。有时候我们在开场的时候送给大家。谢谢我们印度的朋友。那最后一题啊，那老师由我来帮您发问好了。我觉得这题目非常的关键，就是请问今天来到我们这个舞台上表演的这个舞团，他们的舞团名称是？四个字。好，我们刚好像选了左边，也选了右边，帮我们来选一下中间的朋友。好，来，让我们数到3好吗？1、2、3。就是这位热情的我们美丽的大姐啊，来，我们今天的，用麦克风讲大声一点，应该要够大才受。音乐宝来，好，加后面两个字。恭喜您。谢谢大家热情的支持哈，老师，那接下来是不是还要对我们带来一首？那麻烦舞者可以上台，我们下半场。